名家作品齐聚画展，镇馆画作究竟会是哪一幅？一流水平，三流价格，业内为什么会对朝鲜油画有这样的评价？中国审美，西方艺术，普通百姓想要收藏油画到底该怎么选？你所不知道的扬州，将带你一起掀开朝鲜这个神秘国度的面纱，一睹朝鲜画家的艺术魅力。本节目在扬帆手机频道也同步播出，欢迎您留言互动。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你所不知道的扬州，我是主持人祝乐。前些日子啊，我到东关街去逛逛，就看见有一波人呢，呼啦啦就往那花局里那边跑。我这人呢，杨子话说洋性，也喜欢啊凑热闹，跟着过去瞧瞧吧，有什么西洋景啊。一看呢，好像是一个展览，进去一瞧，画展。这个书画我还挺喜欢的，过去瞧瞧吧。一瞧这画展呢，跟我以前看过的还不一样。2018年4月10号，以大美与传承为主题的朝鲜名家油画展在扬州义庐美术馆开展。进美术馆一看呢，哟，这画呀还真就不少。我一问呢，足有180幅之多。说到这个朝鲜油画呀，我以前在网上是瞧见过，但是见到真画这还头一回。电视机前的您呢，可能要问了，这朝鲜油画都画的是什么呀？本届朝鲜名家油画展扬州站的主题呢是大美传承，画展呢一共有180幅画作。这180幅画作当中呢，集中反映了朝鲜人民目前的多姿多彩的一种生活现状。这些作品呢，有功勋艺术家的作品，也有呢人民艺术家的作品，同时呢还有众多一级画家的作品，应该说涵盖了老中青三代朝鲜艺术大家的作品。真正啊，来到咱们义庐美术馆，见了这个朝鲜画展之后啊，你就有切身感受了。怎么着，这画呀确实画得逼真，画得好。可有一点我不大明白啊，咱们中国这个画家呢，这是专业的，这是大师，这个呢是业余的，这是爱好者。人家朝鲜画家分得可细了，有功勋艺术家、人民艺术家、一级画家，他哪儿就分这么细呀？那有很多观众呢，可能对朝鲜艺术家的等级划分啊不是很清楚。其实呢，在朝鲜，对美术专业的学习要求是十分严格的。一个美术专业的学生要7年的时间才能够毕业。那么毕业之后呢，他们会考6级画家，然后从6级画家一点一点向上考，考到1级画家，从级别上来说已经进入到了一个满级的状态了。那同时呢，在朝鲜因为一些艺术家呢对国家有特殊贡献，国家呢会授予一些勋章，在2级以上可以评功勋艺术家，在1级基础上可以评人民艺术家。看来啊，在朝鲜当画家要够得上大师级别，那还真不是一朝一夕就可以达成的。在本次画展上，那就有15位功勋艺术家、7位人民艺术家和数10位一级画家。既然是顶级的画家，自然有顶级的作品。那听说还有2幅属于镇馆之作。这一幅呢，就是我们本届画展的镇馆作品之一，来自于朝鲜功勋艺术家高正三的《
典雅。这幅作品呢，映入眼帘的元素很多啊，其中呢，整个画面的中心呢，是身着朝鲜传统服饰的一位女性，这个女性的眼神啊，充满了一种对目前生活的一种叫满足感，手中呢捧着一只小鸡啊，代表着这种对生命的一种尊重。那么高正三先生的这个作品啊，应该说这是他的一幅代表作。一流水平，三流价格，业内为什么会对朝鲜油画有这样的评价？中国审美，西方艺术，普通百姓想要收藏油画到底该怎么选？不要走开，广告之后更加精彩。本节目在扬帆手机频道也同步播出，欢迎您留言互动。呀，阿宽呐，今天是年三十，明天年初一，你就少骂两句了。哎呀，人家过年开开心心，我前世也不知造什么孽了。你看，连女人都变成这样了。好了，父亲，我忍无可忍了。我们变成这样，都是因为你的错。你看看，大哥给你骂的像个缩头乌龟，连老婆都跑了；二哥给你骂的连话都说不清了，只能躲家里画漫画，想逃避现实，都是因为你。秋华说得好，就是你。哎呀，你们这帮不孝之子！我为什么要去法国？就是不想像我两个哥哥一样，我要做回我自己。新奇有趣的动画片，精彩纷呈的科技馆，充满魔法的科里科外实验室，参与趣味问答还能获得小惊喜哦！更多欢乐，更多知识，尽在每晚5:37，七彩魔方。扬州五彩世界位于扬州新崛起商圈金华明月湖商圈。汇聚新区商住、办公、娱乐、服务、文体等全方位配套，万般繁华于此启幕。刚刚啊，我们看到的是镇馆作品之一，来自朝鲜功勋艺术家高正三的《典雅》。不少喜欢书画的朋友都知道，在这个绘画当中，人物画是最具有升值潜力的题材，所以啊，另外一幅镇馆作品它也是肖像画。这一幅呢，也同样是我们本次画展的镇馆作品之一，来自呢人民艺术家李春城的《美丽端庄》。整个的画面啊，非常的纯粹，它的作品主题呢，就是图中的一位身着传统服饰的女性，然后呢，因为她整个的背景啊是一种渐变式的色调处理，所以导致呢画面的人物感啊，非常突出。画家本人交代啊，他的这一幅作品的创作呢是描写的自己的一个梦中的情人。那从这个作家的这个级别角度来说，李春城呢也是朝鲜的人民艺术家。目前在朝鲜啊，人民艺术家现存于世的人民艺术家不过几十位，所以人民艺术家的作品啊也是升值的保证。镇馆的作品那就是牛，像我这个呢外行看的都觉得漂亮。怎么着，它逼真呐，写实。不过呢，这类名师的画作应该是极其昂贵吧，咱们老百姓想要收藏，是不是只能望而却步呢？朝鲜的这个名家的，它的价格相比于我们国内的同级别的画家的作品，售价后面呢往往要少个零啊。我们目前的这个大体的价格呢，是从几千元到几万元不等。那么大家都知道，从收藏的角度来说呢，人民艺术家和功勋艺术家，他的作品呢升值的潜力啊是有保障的。那么即便是这样的一些作品，最贵的也不过是几万元而已。你看他每一张画他都没有同样的东西，他就是从大自然当中来。你看像这个像这个山水，你看这个他就是那种很接这个地气的东西。那么具体到每个艺术家手里以后，他对同样一个场景，他的这个创作的方法，那就靠个人的感悟。我说这个画画，它写实油，它就是一种心理的一种抒发啊，一种抒发。国内的收藏界是这么评价朝鲜油画的，
叫一流作品三流价格。按理说，既然是顶尖大师的作品，应该是极其昂贵，这价格下不来呀。但是在这个画展上，这些名家的作品为什么又如此亲民呢？因为朝鲜他们所属这个国度呢，目前还在一个相对计划的这么一个经济当中啊，相当于我国呢上世纪七八十年代的那样一个状态。那么这些艺术家的作品的价格，和我国当时的像齐白石啊、傅抱石等等一些大家的这个作品的价格呢差不多。那么这些艺术家的作品呢，全部是由国家来统一的报销，画家本人啊，没有对作品的这种定价的权利，所以说画家本人啊，这个会专心的来进行创作，那么导致呢作品的这种创作质量非常高，也就是说呢，每一幅作品拿到市面上来说都是精品之作，所以这些作品呢，价格呢性价比是非常高的。咱们扬州是书画之乡，古人就说了，家中无字画，必是俗人家；家中有书画，增值又传家。油画呢，是文雅的东西，好些时尚的文化人他喜欢收藏油画。你还别说，这画展里边啊，还真有我喜欢的，有这么一幅老虎。哎，这老虎油画漂亮，咱们说书的都喜欢武松打虎啊，这老虎威风啊，这虎画的真是威风凛凛啊。我呢也准备啊，带着钱呢，买这么一幅。可是啊，这油画好看，您呢还得会收藏，会装饰，这家里该怎么挂才好看呢？咱们请教请教内行。那我们都知道，虽然在城市里生活啊，我们打开窗户看到的是钢筋水泥啊，但是回到家中呢，如果房间里面、客厅里面，挂上一幅这个名家的作品，看到画面是那种高山流水啊，小桥人家，我相信每个人心目当中都会有啊一股美好从内心呢油然而生。那如果你是这个公司老板、企业领导，那么朝鲜油画呢可以放在咱们这个办公室、会议室当中，提升一下整个企业的这样一种文化的特质。如果呢您是这个离退休家庭，或者是这个老扬州人家，那我相信大家在扬州这样一座文化历史名城都知道，书画呀，这个是可以传家的，家中有字画啊，既可以传家又可以增值，所以呢大家可以选择一幅名家的作品进行呢这样一个装饰也好，一个收藏也可以。同时有一些小年轻的朋友进行啊这个结婚搬新家，那我相信呢这个油画呢可以作为馈赠的礼物，或者是呢作为你在餐桌旁的一种点缀，它既可以白璧点缀，还可以呢让整个的家居变得更有生气，更有喜气。本次的朝鲜画展为我们掀开了朝鲜这个神秘国度的面纱，让我们一睹朝鲜艺术家的高超绘画功底和细腻的艺术境界。无论是女人的发丝，还是森林的树叶，又或者是一片小小的雪花，也真实的像能够从画作中飘落下来一样。好了，本期你所不知道的扬州故事就为您讲述到这儿。最后再给您出个小问题，朝鲜画展在扬州哪个美术馆展出的？知道答案的朋友赶紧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，把答案发送到海西头微信公众号，有机会获得由九地红木提供的精美礼品一份。咱们下期节目再见。